第一种痘痘我们讲的是湿热引起的啊，那第二种痘痘就是血瘀引起的。血瘀，对，这种人呢，你会发现男性居多，而且一长就是长那么大，好大，然后又硬又痛，很难受。可挤哈，还挤不出来脓包。没有脓，没有脓啊。这就是我们所说的血瘀引起的。他不光后背哈，我还见过有人发在大腿，他连短裤都不敢穿。对于这样一种血瘀型的，用我们刚才说的消炎，它没有用，必须要怎么活血化瘀。所以我们就要用到什么呢？就是这个莲藕和核桃，用这个煮水来喝，然后让它的血液活化了以后，把这个淤血消掉了以后，这个大的这个包包它才能慢慢平下去。这个怎么煮？哦，和核桃是煮皮儿啊，还是里面的肉啊？就是里面的肉，带上里面的那个软皮就可以了。这个要经常喝，而且藕呢，煮的时候还有个窍门，就是要用这部分。哦，就藕蒂，就是中间的这个节儿，带须子的这个地儿，是吧？对，就是藕节儿，因为藕节儿是我们就是认为一个又可以止血又可以散瘀的一个东西，用它来，而且一定要记住哈，假如说是在急性发作期，有的人他急性发作那个后背他很痛，他很难受的时候，就可以把这个生的藕直接打汁来喝啊。它也可以清热凉血。喝多长时间差不多可以见效？这喝的时间可就长了，起码要喝半个月。